卧槽，不愧是压垮王曼妮的气场女王。我说看新闻女王里的许诗晴一出场就给我爽到了。你不是就会来店里闹吗？我现在就辞职。我不干了你还能怎么样啊？不愧是 TVB 的御用狐狸精，当时她的气场把王曼妮压得死死的，这气场跟精神状态领先内地20年。这样有身材有头脑专注搞事业的女强人，但由于身材过分火辣的原因，一些铺天盖地的负面新闻也朝她扑来，自曝曾一度身患抑郁症。我其实我觉得我的内心是经常强大的不老都，但是在刚刚入行的时候我都抑郁过，我都觉得我是不适合做这一行的，为什么全世界都要不喜欢我。从小配角慢慢熬到现在的女主角，打拼了差不多10年了，虽然被贴上性感标签也有一些争议，但由于自己不懈的努力跟出色的外表，也是成功跻身 TVB 扛剧代表。对比内娱的明星，被问自己算不算天赋型演员，没有丝毫谦虚的神情。你觉得自己算是有天赋吗？怎么不算呢？这到底是没有情商还是智商不够？这样自吹自夸的神情让我以为他的演技真的很好，直到看见他挤眉弄眼式的演技，我才明白原来张艺谋老师也有看走眼的时候。你是阻止不了他们的爱情的。爱情？我怎么把小鱼儿和阿福的秘密给说出来了？被两个助演老师轮流吊着打，还是好好磨练一下演技吧。娇弱公主化身超 A 女帝，一念关山真的是全员美人。平山顾云姐，大无已成公主，杨颖取下。从胆小怕事的公主长成带刺的荆棘公主，荷兰豆的妆造又惊艳了多少人？印象里的荷兰豆还是那个古灵精怪的小女孩，她这是吃了什么灵药？这演技真的是太牛了！不仅仅是荷兰豆，一念关山中更是全员美人。百花齐放演狗的天堂，这哪里是古偶剧啊，这明明就是古装传奇，打戏密集，画面养眼，剧情正常。剧中陈都灵清醒且美丽，不做依附男人的猫，想要什么都会自己争取，是一只有野心的狐狸。做皇后一切尊荣只能来自于你的宠爱，可是做太后在她亲政一切，本宫的权力只会掌握在自己手里。圣上上安，谁敢忘乎先帝。娇妻碧玉，这台词跟气场真的是爽得我头皮发麻呀。果然当女人撒起来就没男人什么事儿了，不管是女配还是女主都清醒的明白靠男人没有用，格局瞬间就打开了。大戏全靠特效的就别吹武侠剧了，刘诗诗她又杀回来了。上一秒还是一个寻求庇护的花魁，下一秒就化身成为顶级杀手，仅凭一个簪子就灭掉整个六道堂，柔中带刚，一招一式都干净利落。虽然时隔6年，但刘诗诗的打戏依旧可以挑得起大旗，也难怪拍摄《一念关山》时导演非要刘诗诗出演女主，内娱估计也就只有刘诗诗适合任如意这个角色了吧。起初还有人质疑刘诗诗的打戏都是使用替身，气得武术指导直接放出空中一字马的话剧。听你说话还要问你我怎么来，这行云流水般的动作真的是狠狠打了那些人的脸。这部剧跟以往的古偶爱情剧也是大不相同的，剧情毫不墨迹，咔咔咔就是一顿乱杀，真的是看得我乳腺都要丰顺了呀。